全球现场时间，我们持续带你来聚焦的是南韩的政局的变化。现在，南韩总统尹锡悦在3号宣布戒严之后，造成一系列的社会动荡。当然，现在呢，他本人面临一个非常大的政治风暴，就是朝野之间对于他的弹劾声浪四起。不过，他至今已经审隐了2天了，都没有道歉，也没有公开露面，持续审隐当中。好，在今天上午呢，韩媒就有一个消息传出来说，他其实有紧急邀约南韩的执政党国民力量党的党魁韩东勋，希望可以见面。那2个人结束会面之后呢，在今天下午，原本说尹锡悦他要到国会去见议长元植，并且说计划可能会在国会发表一个重要的声明，但是呢，这中间他人是没有出现的，主要就是韩媒现在报道说，元植是以维安、安全等等理由拒绝尹锡悦前往到国会，所以呢，本来尹锡悦说的重要声明到底是什么，现在外界也不得而知。好，原本这个现在很多的执政党的议员，他们都是挺尹锡悦的，但现在似乎是有些松动了，有一些支持弹劾的声浪，现在在执政党里头也慢慢的蔓延。那有没有可能明天这个投票案一表决之后，可能这个2/3的国会的议员的人数就会达标了呢？好，来看到的这一位，他其实关键人物，因为他就是国民力量党执政党的党魁韩东勋。他原本一开始是不支持弹劾尹锡悦的，但是这几天根据南韩的情报情资显示说，尹锡悦他在宣布戒严令之后，他就派了一个高中学弟，是防谍司令官吕英雄，他是要以叛国罪要逮捕一些朝野之间尹锡悦他的政敌，而这其中也包括了韩东勋本人，所以导致韩东勋他的态度就大转弯。原来你也想要逮捕我啊，所以呢，现在原本是挺他的这个态度发夹弯，现在也转而支持弹劾尹锡悦了。好，那另外呢，今天下午有一个南韩媒体的最新的报道，这个是南韩国家情报院，就是他们情报的最高的机关，这个首长他就指出说，尹锡悦在3号宣布戒严令之后，他真的亲口有指示要拘捕特定的这些政治人士，也就是说，尹锡悦他一开始宣布要戒严，主要就是想要清除政敌。哇，这个消息如果真的是证实属实的话，那尹锡悦他恐怕真的跟叛乱罪是脱不了关系的。好，来看到的是，那现在南韩的普遍的民众又怎么想呢？对于他们的总统还满意吗？这个是南韩的民调公司盖洛普做出一份最新的民调显示，这是在12月3号，也就是戒令发生之前，尹锡悦他的支持率本来就已经不太好了，只有19%的人支持他而已，反对率是高达了68%，支持率这个数字不太漂亮了。但是呢，在戒严令发生之后，5号民调持续雪崩式下跌，现在民调来看的话，这个支持率尹锡悦只剩下13%，反对率则是高达了80%。另外有将近70%的受访者，他们认为紧急戒严已经构成了内乱罪，主要就是你的具体事证拿不出来，可能就是为了一己之私，想要清除政敌，想要保护自己的太太而已。好，那明天呢？7号就是一个重头戏了，因为尹锡悦他的弹劾案到底会不会过关呢？在明天台湾时间晚间的6点钟就会来开始进行表决，而现在尹锡悦可能也要面临到的是同党议员对他的逼宫，都会一一的加入弹劾行列吗？好，刚看到的这个是执政党党魁韩东勋，他已经有一些松动了，他的态度现在转而是支持要弹劾的。另外也有一些人最新有一些表态，都是执政党的议员，包括了这个是国民力量党的议员赵庆泰，他也批评尹锡悦宣布戒严就是一个违法而且违宪的行为，希望赶快停止他的总统的职务。那明天他投票的时候，感觉上从他表态来看，可能就会投下这个支持弹劾的这一票。另外也是同党的议员安哲秀，他表示说，尹锡悦如果没有主动提下台的话，那他就会在弹劾案当中会投下赞成票，因为他认为尹锡悦现在已经不再适合履行总统的职务了。好，另外呢，这是国民力量党的议员现在也在媒体上头曝光说，他这几天呢有受到很多民意的施压，很多的民众跟他陈情，甚至他一个人就收到了4000封的简讯，主要就是民众也看不下去了，希望他们都要投票来支持这个弹劾案。好，来看到的是，现在还有个消息传出来说，有没有可能还会有2度戒严呢？再次引爆这个很多民众的恐慌哦。这是民间组织军队人权中心就透露说，军中现在发现有2度宣布戒严的迹象，主要就是因为很多的部队他们被要求在12月8号之前要限制指挥官的休假，要准备接收紧急召集。 2차 비상계엄 의심 정황을
군인권센터가 어제 밤늦게 포착했습니다. 복수의 육군부대 탄핵 표결 다음 날까지 지휘관 비상 소집 대기를 지시한 것으로 확인되고 있습니다. 针对现在传出有可能2次戒严的疑虑，南韩的代理国防部长金善浩他就否认这样的传言，他强调国防部不会再接受相关的要求，即使有命令的话，他也会拒绝。而国会现在针对弹劾尹锡悦案的投票日期，目前预定就是在明天，也就是7号，南韩当地时间的晚间7点钟，是我们台湾时间的晚间6点钟。好，尽管第1次的戒严已经在6个小时就紧急结束了，可是2次戒严的传闻让不少民众非常的担心。现在很多在野党的议员们，他们甚至宣布要提早聚集在国会里头，直到弹劾尹锡悦的投票案结束之后，就是要防止如果真的再有2次戒严的话，议员们他们是没有办法顺利进入国会投票的。12월 3일 계엄령 선포는 대통령이 스스로의 권력을 유지 또는 더 확장하기 위해서 벌인 반란입니다. 내란 행위입니다. 그리고 친위 쿠데타입니다. 而在6号早上，包括了执政党还有在野党的主席韩东勋和李在明都有召开记者会，表明应该要尽快解除尹锡悦的总统的职务，同时也是避免他再度宣布2度戒严的可能性。而朝野两党发布了立场之后，在野党现在号召了议员、秘书等等的相关人士，要死守在国会会场里头，直到尹锡悦的弹劾案投票结束，绝对不会出来，要确保这个投票案可以顺利进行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添加5种 EGF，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，强化皮肤修复，增加肌肤弹性水嫩，轻松抚平皱纹，焕回青春自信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，活肤露、全效精华、精华霜，即刻启动冻龄密码。